Hello， 嗨，我来了。同样的直播室，同样的背景，不一样的衣服。大家晚上好，發好又來做直播，今日心情亮啲。來各位打招呼啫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OK 啊，多謝你哋，感謝你哋，嚟聽歌，麥德好，王新安好，金發好。把哪一集模型来，我中国的一个朋友，那时候在做 3D， 他叫我少哥，你做金莲瑶，你做模特这样，你做公仔，那时候没有这样先进啊，他插很多歪呀，点很多白点，算有78%了，不错，仪式感好，太好。掌声一下，欢迎！金強 ，OK， 阿曼，周旋啊！客家桑 ，OK， 你話咪？阿翔。阿想要，我在睇下叫買咗來啊，超熱鬧一次，閃發啊！廖翻強你見咗來啦，林慶陽，來你去下，我叫做 fans 嚟啊，300個地步，羅倫，羅倫好，美豐好，睇下好，中山。馬波羅雲山的悠看，落門三陣，阿啲雞香飲啤酒啦喂 ，sorry 啊，冇識啤酒，菊花茶，很騷呀，重陽啲你用菊花茶譬如講，要熱啊，猜乜啊，狀元案嚇。做人聽人用啦，覺得做埋一個嘅咩？做人好艱難嘅咧，做天下工也艱難，係嘛？洗到洗到一時，落水要個浸水，要冷到一時，你啥啫？你又嚟啦？做人難啊！來，從啥首歌寫做人難啊？No. Itu akhir. Oke.掌聲鼓勵嚟。還是痛要做入關，驚放空總有個眼慢，做到萬事會量產。要嫁最亮嘅氣候慢，為某啲爽亮愛來閒，講要做得汗水了，盼望仲要吃緊啊！山對命後嘆，來次鬧我假亦晚，要咪盡失點意幻，5000説白話勇眼。阿爸要咩要做拿督，願行呢是佢熱來親。
飘起要参千人怨，但亿万富翁不简单。但人间只有流星传翻，偏要抢来找买单。自家己做了梦向去，越有钱越艰难。万心痛又做得不断，电风工中央都暗慢，做到百姓为了餐。人出社会在人間，目的是小苦難。講要讀書唔得閒，世界真係超電盤。收過客家個演唱會要開始啦嚇，全部都冇買飛嘅，點樣？好 ，OK 啦，唱多幾條啦，看你嗰條做冇啊？講真嘅，鹽菊花茶冇加上先啊，療法散啊，散發療，哇！真從個手到一時，救命嚟 ，OK， 做人好難咧，MCO 要咁盡嚟去，下先啲冇公司，誒要喎，我最12號我去夾通做咗直播啊，你買唔買海鮮啊？買個海翼啊，我一個好朋友，我的妹妹啊，我是張少玲，在張子玲，介紹我去，這個做我的partner啊，直播賣東西，我說可以啊，有錢就可以咯，錢一定有啦。好了，你要寫信給我，明天我一定要拿到信啊，不然的話撇得抄。好啊，冇走飲啫。撇得抄個薑鹼啊，忘記用啱啱用晒，你話用幾耐啊薑鹼？上次幫你做直播賣薑鹼到而家，你話幾襟用咧？你搽到個面咧又紅潤，唔要生暗瘡。好嘢，掌聲鼓勵啊！記得抽 ，OK， 記得啊，或者你送過嚟啊，送兩塊過嚟，經過我屋企門口咧掉落個信箱就得噶啦。好，嚟睇下馬上考，句紅，美國唔考，唔知點解喺樓梯度阿彼得裝嘅先前一封信做啲3呀，哎呀，硬嘅阿媽講，哎呀撥口嘅阿收講，撥口要後攞中啊嘛，啱冇？嗱喺冇辦法轉去啫，嗱我同講啊，有得撥口字啊，入面咧撥片啊，出嚟試啊，你知冇？唉，而家撥口字跌到入乜咧，要6、7千條嘅，擺喺銀行啊，出嚟看入乜？喂，阿媽。冇同一張，有個銀行卡嘅密碼，把佢邊個知道？你講有啲撥口字嘛？人乜真係最後一趟戲都俾人結事啊！哎呀，叫你講冇事咋？講清楚啲，有媽就唔是三七四，OK 啊，阿媽講清楚啲，乜計，講清楚啲，乜計5、4、3、3，乜計7、4啊，哎呀，衰字啊，有乜突然間回光返照，衰字係，我係講5、4、3、3本而結事啊，咩5、4、3、3，乜計7、4啊，博嘢太冷，就同意啊。講下笑呢，見到做買貴都唔得啦，嚇！佢本來寫過一首，人家講做雞好過做乜嘅人哋咩？做雞飯啊，賣雞啊，賣雞絲麵啊，
係啊，真嘅啊，寫過條計過啊，佢都計過出嚟未啊 ？OK 啊，寫30年啊，見到喺邊度抽進來？計過出嚟未？誒，都見到冇唱到粗笑。Let's go！ 一啲後來生街，妹愛迷通街，講笑就開，開通街都響到嗌，喂飲街，見飲嘅見題就開齋，上先炸街樓梯，上七物街，最後你係聽黑增街，笑嘅響咗馬拉街。要睇要陪佢打尖街，最怕遇到得撥滿街，即海潛龍鐵屯王嚟拜街，更開你出牌就做街，鏡馬打嚟嚟拜拜，嗌照你快，萬年你見到嚟到嗌 ，all right， yeah。拜街，一啲後來就新街。愛埋就通街，講笑就快，我通街都響到嗌，喂飲雞，見飲見題就開齋，上先炸街樓梯，上七物街，最後你係黑針街，笑嘅響咗馬拉街，要睇就要陪佢打尖街，最怕遇到撥滿街，海潛龍接屯王嚟拜街。愛都出牌做街，踢馬打嚟就拜拜，嗌照就快，萬年見要嚟到嗌，6啊，566啊，小型的車牌啊，哇，是嘅響咗馬拉街，要睇要陪佢打尖街，最怕遇到得撥滿街，就開始。屯王嚟拜街，更愛得出牌做街，鏡馬打嚟就拜拜，嗌照就快，萬年見到嚟到嗌。Good 啊！唔幾簡單啊，寫一首歌，街歌我都寫出嚟啊！係咩講？係咩講？叫擺啲小商阿雞講咁樣，啊，講個小商啊，講個古仔面攤子，講古仔咧，講古仔咧 ，OK 啊？有樣嘢啊，小商啊，同吉房鋪莊啊，貓空鋪莊啊，從我7星期去順啊，順啊，聯繫，然後他好嘛？咁樣 ，OK 啊？講華語。有一天，首相啊、国防部长啊、贸工部长一同坐直升机去巡视那个城市啊，看哪里啊有争水，看哪里或者有什么没有排队啊，打疫苗啊不守秩序啊，那个贸工部长讲，哎，在直升机上面直升机，如果我丢100块下去啊，那个人见到一定很高兴。国防部长在讲，如果我丢5张100块啊，那么下面就5个人高兴。哎呀，首相说，为什么你们不一下丢100张啊？100张要100个人高兴嘛，对不对？那个驾驶直升机那个人就对他们说：“你们3个，如果我把你们3个人丢下去啊，全国3000万人都高兴啊！”只不过是个笑话罢了，不用啊，稍安勿躁。这种笑话谁敢讲？讲罢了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查账？今日做乜嘅？咪計存，計存啲而家係今日80萬，雖然計存 Q 幣係16 Q 班一托啊，今日18 Q。講到累啫，累咪唔係累，
創條女啊，女啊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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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啊落雨灣要落雨灣猛入嚟啊，入嚟，嚟，喂，人啊要開點錢，睇上嚟見來輕。 熱到太肉，要怕得來講正啊！人要開kiếm錢，做事曉行善，唔是少愛記錢，千個就滿愛練。喂，人要開kiếm錢，個熱頓陽線，人共太腳，練起來點煙啊！ 人要開kiếm錢，做事曉行善，唔是狂，天曉變，萬事類行善。老太要kiếm錢，日日都過年快樂過新鮮。閒來飲酒醉過年，用酒就食五年。老太要kiếm錢，扎扎做假錢，曉會就見來見。講冇錢啊，兩家手變面。 家裏的天一線，人缺乏kiếm錢，個月望新鮮，冇錢該受苦，含也冇得錢。人缺乏kiếm錢，公道曉發電，家跌來要講言啊，再做就見來見。Go！ 要開kiếm錢，喺身見來輕，熱到太陽，要爬得來講正。要開kiếm錢，做事曉行善，唔是少愛記錢，千個就滿愛練。老太要kiếm錢，日日都過年快樂過新鮮。 閒來就飲酒就醉過年，用酒就食得五年。老太要kiếm錢，扎扎做假錢，曉會就見來見。講冇錢啊，兩家手變面，家裏天一線。我講錢，哇 ！All right, thank you very much. 多謝支持，多謝支持，哈，上一次的一我的有收到110塊，哦，110塊，銀行里面收到80塊，也好啦，實際家啲不結，哈哈，阿咩好，為細樂啊嘛，為細樂啊，一世都偉大，世界安樂啊，你真係，好啊。 咪來看下，點啊看下，梁美玲 ，All right， 唱過啦，哎，就還是王文亮啊，王文亮，哎，王文亮，以前武漢那個第一次醫生發現那個病毒的，也是叫王文亮，對嗎？好像是啊，王文亮你好，凡是文亮啊。 係文強啊、文良啊，啱啊！我樓梯再2、3日啦，福司機啦，燒到驚眼唔驚眼啊！真係，葉輝啊，家裏冇得見，係咩？家裏葉裏邊啊，醫禍率啊，我是大隻佬，哦，大隻佬，大隻佬，你好。 哎呀，你唔講花名我真係唔知啊！我係大隻佬，我都好懷念你，夠大隻。第二日咧，我哋 MCO 解放咧，我哋食飯餐，嗬，叫翻幾個朋友，我哋嘅知己，那個是李文亮，哦，對不起啊，李文亮，凡是文亮啊，都是很有才華的，嗬，還有很有義氣的。Alan， 我哋 Alan 嚟。 來，驗試。我今日練咗一首廣東歌，啊！呢首廣東歌咧係馬來西亞第一首歌打入香港嘅，邊個唱嘅？
就我大姨啊 Lisa， 即係麗莎，相思淚嗰陣時喺香港紅得不得了呢首歌，嚇，你一唱俾你聽啊！情人別去後，人消瘦，邊個揾到音樂？唔係揾到，係我自己打嘅。嚟啊！情人別去後，人啊消瘦，相思別離啊惹人愁。難忘往日情深厚。人心拋棄苦情未說緣由，相思債情難酬，恨他負恩負義同心疾守，只是夜念暗淚流。蒼天許我成佳偶，眼望情深厚，心枯透，因乜解救書信都未曾有。我痛恨情參透，心傷透，相思苦我斷腸消愁。情人別去後，人啊消瘦，相思別離啊惹人愁。難忘往日情深厚，人心拋棄苦情未說緣由。債情難受，恨他負恩負義同心疾守。朝思夜念暗淚流，只盼蒼天許我成佳偶。眼望情深厚，心枯透，因乜解救書信都未曾有。我痛恨情參透，心傷透，相思苦我斷腸消愁。掌聲鼓勵啊！麗莎如果係收過，天哪烏得對人走。仲有啊，你家姐咧跟人走，相思孽債情難受。恨他負恩負義同心疾守，朝思夜念暗淚流，只盼蒼天許我成佳偶。仲有流眼淚，望情深厚。心枯透，因乜解救書信都未曾有啊！相逢嘅痛恨情參透，心枯透，相思苦我斷腸消愁。好聽嗎？多謝。客家人廣東歌都 OK 嘅，我細細都喺半山包度長大啊嘛，嗰陣時我8歲嚟半山包，喺順繼俾你讀1年級，讀下咧，
我爸嚟吉隆坡做生意啦，我就由中華碧致半山巴嗰度，你間咁 ICC 嘅對面啊，一望就睇到我嘅母校噶啦。其實喺個母校前面一條大坑渠嘅，我翻學我要過一條橋，而家嗰橋唔見咗，坑渠都唔見咗啊！奇怪，我話呢個城市真係個坑渠鋪喺下低啊！中華碧致就係我嘅母校，跟住咧畢業咗6年級咧，就轉去邊間嘢喎？變到我而家啦，蠢人學堂、蠢人學中、尋人中學。哎呀，是誰的錯？社會的錯，弄到我爸爸破產。一破產呢，全部兄弟回去做泥水啊，做鐵工啊，做油漆啊，3行都啱啦。唉，眼望眼狗喎，一毛照應。菊花水1號啦，在好多年前都寫一條歌，千錯萬錯都係社會嘅錯。唔關我事啊！人生要看得開，日子才會好過。人生看得開，日子才會好過。凡事放得大，貌相安當，情愛枷鎖，日夜都消折磨，心好亂，好痛心，也好難過。誰啱誰錯，何必再講很多，放低心情好溫和，貌離誰錯，千錯又萬錯，大家天笑再來過。我聽話，電話出好多，我聽開過，以前款樣錢㗎啦。人生看得開，日子真會好過。凡事放得大，貌相安當。情愛枷鎖，日夜都消折磨。心好亂，好痛心，也好難過。誰啱誰錯，何必再講很多，放低心情好溫和，貌離誰錯，千錯又萬錯，大家天笑再來過。千錯萬錯，出嚟做切貨，定係要做飯劇，唉，真係難做。你話點？馬氏落地行，過年順年。貌離誰錯？何必再講很多，放低心情好溫和，貌離誰錯，千錯又萬錯，大家天笑再來過。
中温馨幽燕啊，哇，游水啊，嚟唱喺7、8條歌啦，睇下佢打上一字啊，演唱會來啊嘛，雖然係7波演唱會，你點解冇照冇？嚟，有個天灣嘅7波係冇拿入來，喺以我哋兩係看得到嘅嚇，嚟睇下指示下裝沙邊下收過你講好多人佢做7波，好多人佢送線線，一見翻佢冇線線啊，可能線線要站佢啊，唉，真艱難啊！人望人搞喎，馬上講最實際嘅，出義和嘅後防片啊，最抗議而點解冇錢啊嘛？咩嗱，感謝睇緊入嚟趕上阿三個棟篤笑 Facebook 7波，係有意思打上咧，出義和嘅嗰陣病啊，嗱個病308叫200叫327啊，開幾10年啊，有呼叫。到見啦，冇籌過20錢啊，我也睇啦。唉，錢多錢少，算啦，叫用就好。講熱電物嘅，最熱電熱有冇用咧？我睇下開心啊，刺眼啲，啱冇？好情見老嘛，聽不到聲音啊！我有一個人聽不到聲音，一個罷了，其他人聽到冇？你咪塞喺度，喂，有乜搞笑？看下，做好啲嚟 ，OK， 而家冇問題啦，冇問題。上次強送啲過嚟，千錯萬錯錯啊！錯之後嗰盲兜班係總條，要咁亂講話嘅啦，一講話亂講話咧，如果站嘅話咧，線，係啊，即係講多啲咧，佢都苦係3等嘅，唔俾係做7波係行嗰4條，唔做7波起來會喎，啱一啲行嘅嘛，阿家人講一句啲行，將條強送咗過嚟攤死啦，Go！ Yeah， 呢條歌嘅。講越想得太痴迷，每就電影去到我腳邊，呀嘛約你，條條來相依，色彩我好滿意，是從挑眼裏，這兩人有興趣，一動一息，一眼多情多中意。愛嘅連理，要講詞，老夫愛老詞，唔有錯意，愛就係一記，最想想你，想個最肚皮，十四玉滿滿你，當作跳起，有份嘢啊，開心啊！黃劍來，傻妹，講想你，想得太痴迷，每就電影，喂，去到我腳邊，呀嘛約你，條條來相依，喂，實在我好意，是從挑眼裏。這兩人有興趣，一動一息，這隻眼多愛中意，愛得嘅連理，要講詞，老夫愛老詞，唔有錯意，愛就係一啲，聽得嘛？最想想個最肚皮。十四玉滿滿你，當個跳起，哇！回音效果啊 ，OK 嘛有，精爽嘅
切 ，OK。切切两年又天气，一动起时，熱人多情個終於愛嘅靚臉，要講似兒，老夫愛老子，唔有錯意，嗱愛要輕熱啲，最想食兒，食到最路邊，攝些用半款你，同佢跳跳字。Hey! Yes! Yeah! 李俊剛啊，李俊剛，可能你有跳啊 ？OK， 一見看到嘅銀行嘅號碼，人哋看得冇喺度底，你唔識翻？要看得冇？要啊！誒？Rồi, Việt thì nó trong mặt cây đại lũ đây,唱首華語歌，唱首華語歌來。哎，掌聲一下先！我记得唱这首歌，就是这首啊。Go！ 多少青春不在，多少情怀已更改，啊，已拥有你的爱，好像初次的舞台，听到第一声喝彩，我的眼泪忍不住掉下来。经过多少失败，经过多少等待，告诉自己要忍耐。掌声响起来，我心很明白，你的爱将与我同在。掌声响起来，我心很明白，歌声教会我的爱。站在这舞台，听到掌声响起来，我的心中有些感慨。多少青春不在，多少情怀已更改，我还拥有你的爱。好像初次的舞台，听到第一声喝彩，我的眼泪忍不住掉下来。经过多少失败，经过多少挣扎，告诉自己要忍耐。
掌声响起来，我心更明白，你的爱将与我同在。掌声响起来，我心更明白，歌声教会你我的爱。All right. 唱一首李依的歌，哎呀，唱首李依的歌，好，但是我把那歌改了，可以吗？李依离开我们40多年，最荣幸呢，我给他制作2个唱片，最后就是《天伦歌》跟《3年》。芳心静如水啊，怎么会点这种歌给我呢？啊？你讲《天伦歌》还可以了啊？人间有福与我独，人间有母与我独，白云悠悠，江水东流。因为音乐很难唱啊，但是你用逆风的音乐又重版权啊，谁想我10分靓仔，我一路来就这样靓仔了啊！75岁的人，对不对？还叫耐看，可爱的马。我讲句可爱的马。姚也有一个笑话跟我讲，上午有一个家伙歌唱比赛，他唱可爱的马，他偏偏音乐一进的时候唱另外一首歌出来哦。你说唱什么歌吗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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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你不要哭哭啼啼过一生。嗨，你哎，这唱不对了，哎，唱不准了，哦，原来唱错歌了。可爱的马唱到可爱的人生。啊，另外一个笑声哪里？你讲唱李依歌全部有版权，是我做一个字没有版权的。好，安娜照你，哎，老师，安娜 ，OK， 26啊，26 ，OK， 好多天没有唱这首歌。给你听，我已找到了指引，我们俩有深深恋情，早晚情书都数不尽，我们俩闭上眼，心上的人儿来到了我的身边，我要和你相爱诉衷情，每一天都唱歌给你听。烦死我！
们俩又深深连起，早晚柔情世数不尽。我们俩闭上眼，轻轻地问苍天，心上的人儿回到了我的身边。我要和你相爱诉衷情，每一天都唱歌给你听。会找我，哎呀，李玉跟我这样好，他找我是应该的。他去世这样多年了，才梦到他2次，梦到他以为他好像还在人间这样，很奇怪了。24年梦1次。今晚上我相信也会梦到他。要阻碍来，王秀蘭啊，秀蘭，一起來歡樂時光。好啦，今天做1個小時很難做，今天為什麼？今天個發茶都冇效率呢。All right， 来啊，发挥一下我的才华呢，我的才华，就这个咯，葫芦丝啊，我那里有吹了那条，走音咪今日。哦，不是那个洞啊，太窄了，手指很大，按不到，看到吧？这吹6个洞，要很低音的时候要很大力吹，高音的时候要轻轻，因为你大力啊，它没有声音的，要轻轻。所以低音就要大力。OK， 今天我练了2首歌，找出来一下。才艺表演有没有打赏的？到底没有啊？算了。25啊 ，25。All right， 才艺表演。
你以为做个艺人这样简单？我讲个故事给你听。有一个成语叫滥竽充数啊，就是讲呢，那人才不够是吗？就是刚刚啊，用那蠢材啊当人才了，就好像我们这里的这里的政府就这样了，很多人才呢是蠢材来的。那我讲了，大陆有一班这个华乐团，除了二胡、扬琴啊吹箫之外呢，就有3个吹这个葫芦丝的，其中一个呢，他是滥竽充数啊，佢唔識吹嘅，佢係做樣嘅。但係大佬你做樣啊做得似模似樣啊，你知佢點吹冇？你阿爺啊，佢以為吹簫啊，掉翻轉頭咁樣喺度做樣。人哋話：你拿倒反啦，倒反啦！嗰啲彩你都戇啊！我阿山從我出糧啊嘛，所以叫濫竽充數。葫芦絲這樣吹的啊，記得啊。大長今你知冇？大長今瞓咗覺啦。濫竽充數，最近呢10多天都沒有萬字買，沒有字買啊！說我有字買嗎？有字買我跟你字買，我沒有字買啊！好多人冇唱那首歌，有沒有萬字都不要緊了，唱爽了。啊 ，OK， 唱爽了，來，Q 太白公又來了。今晚上全部唱沒有版權，不要開玩笑，好嗎？人貌遠，萬事有貌中，行路獨貌風。天貓跳表，連 start 都對唔到，安慰跳是心痛。橋下太白宮，藝術到富川龍。橋下本質後夢，藝術到富川龍。MCO。真的好跳動，創設要講辭工。愛心心，裝響那槍筒，跳啦跳下天主公。亮出西站好嗎？一天愛跑走，看那邊咧，一些飯，給他拍攝。一些2塊啊，罰他了。哎，人啊人貌遠，萬事有貌中，行路獨講貌風。貌條表連 start 都對唔到，安慰跳是心痛。那橋下太白宮，藝術。數到富川龍啊，橋下本質後夢，藝社中通聽解強風。MCO 真的好跳動，創設要講辭工。愛心心那裝響那槍筒，橋下太白宮。亮出西站好嗎？一天愛爆咗，2168，唔是你啊，我是你，1899，1899，哈哈哈。
橋下太白宮，大樹刀斧穿龍，橋下滿澤校夢，喺藝社中通聽解用風。MCO 轉起後條通，創石要講詞歌。愛心心那裝響那條龍，橋下的燭光，為亮亮春是隻號碼，熱天愛爆竹。平安搖啊，詩意叫啊，聽唔聽哦？係咪街坊 MCO 嘛？好歌嘅。日搞啊！我哋嗰邊係啲詩意叫啦，OK， 好，咁辛苦啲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毛衣我都1166頭獎7076，嗱電話號碼2828買唔到咧，紅絲來咧，左一聲你看，要啱話買到嘛，珍藏版。嗱，呢個買12套都見到係忙個我都10集 VCD 嘅碟啊 ，VCD and DVD 嚇，10集帶都原裝版啊，展場版嚟嘅，而買咗呢個作紀念嚇，180票，喺個動畫咧加10票錢，全部少漏晒啦，叫咩全部我出嚟，收我少落貨啊，好靚啊！全部一流啊！8422號收費，2248啦，嗰件可以表 ，OK， 然後爛句變時太聲啊！好啦，買完我支持我嘅套裝咧，嗱，當喺演唱會180票買個套裝嚇做紀念。你話當啲嘅行差唔夠，要阿收我套裝嘛，我展場要1800票啦，限貴硬氣嘛。物以稀為貴嘛，你都行差了，你買唔到了，哈哈 ，yes， very good， 我就收卡啦，冇過倉啊，啱啱就總條，我笑當啦，希望石照冇烏叫啊，鐵打照啊，都喺前邊係驗毛照，你咪衰兩鳩。唉，要毛照毛受驗，而家入驗制過啊，前一坤啊。OK， 而驗照一受驗一驗照潛鬥啊。喂，人叫毛沖頭個芒機除拉威啊，轉起毛啊！啊，有，ada，稍微毛粗有揾到咗，Go， yeah， 我揀嗰啲，新加坡，年年抗藝也來勁，歡笑熱氣型，快樂歌笑聲歡唱，是爆發。我的人在最裡面，飲茶飲表就係當謠言，市面上很多人啊，台視宣傳廣告片，聽隨着最新的高齡好漢，馬波羅win什麼悠看，我們35，土匪的片他垃圾人，沒有尊重但是出錢，老變成贊助有案件。毛錢最韓國見風月，新加坡的朋友來，年年共人愛也來見，歡笑一起演，快樂歌千千萬千，那是爆發冒煙在那最裡面，飲茶飲表就是當謠言。市面上很多人啊，台視宣傳廣告片啊，聽誰的最新
等去出钱，路边选杂种的有眼镜，后潜水寒光见风烟。我试我一条好梦，好呀好，我叫你通你偏偏拍起我的梦，因为迄个人这句好来互我梦，思思念念，思思念念，心爱迄个人，心爱迄个人，已经爱着红某人，只有点在，只有点。梦中正是看的人，为何你爱着客人？Thank you. Right. 10点了，不要做了。早的，今天很早吃饭了，5点吃饭了，有点饿了。唱多一首啊 ，OK， 唱多一首，找歌词一下的，好 ，OK， 请多词啊！人家点李毅的歌，一想到李毅，我的心很挂念。也很心痛。如果你一在呢，几多好歌哦！来接声，最后一首歌，看对吗？是看对吗？这个音乐不要中版权的好了。等一下，这首歌会中版权吗？跟你讲，要很小心做，应该不会吧？唱过2、3次了哦。再来一个。谢谢大家。唱小歌我很少唱。是不再去分享你当初走得太无情，留下了一个梦，一个幻影，这叫我年年都回忆。我发誓不再去分享你，为什么总是要记起？都为了你给我初恋一次，这叫我痴爱哭泣。在那个黄昏里，你为我写下诗，像春风吹进我心底，一句句声声唤起我初恋情，它是我每一年每一天每一刻都难忘记。还有你，我发誓不再去回想你，为什么总是要记起？都为了你给我初恋一世，这叫我不再想念你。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你们的分享。好，如果大家支持我的套装，也可以WhatsApp给我，谢谢。还有谢谢你我的不是有的，在那个黄昏里，你为我写下诗，
像春风吹进我心里，一句句一声声唤起我初恋情，它是我每一年每一天每一刻都难忘记。我发誓不再去回想你，为什么总是要记起？都为了你给我初恋的事，只叫我不再想念你。谢谢大家。晚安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时间快过1个小时05分，啥声了哦？蔡春祥、Jackson， 好像有点郭福安，yeah， 好了，我们下次见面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谢谢大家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너무 난드리 아리가토 고자마스 감사합니다。为什么这样讲？累了，你们这样已经做1个小时的直播啊，做都做到累了。好，大家晚安。